红绿灯眨眼睛。高楼林立的大都市里，白天街头车水马龙，热热闹闹的，可到了晚上却安静的有点可怕。街边的红绿灯迷迷糊糊的，只有黄灯一会儿亮一会儿灭，好像在打瞌睡。东边的天空渐渐发白，黎明马上就要来了。清晨第一辆车开了过来，街道睁开了眼睛。嘟嘟嘟，咣当咣当，嘟嘟嘟，咣当咣当。牛奶和报纸被送到了千家万户。